我们今天在场的澳洲代表处高歌瑞处长还有我们黄珊珊副市长跟我们台北市教育局的郑善金局长，还有现场我们在动物园现场的市民朋友们大家早安，大家好。当然，首先不能免俗，还是要祝福所有我们今天在场的嘉宾在新的一年身体健康，万事如意，阖家平安。还有更重要的，要快快乐乐的过每一天。那今天市长会来这里，是因为我们台北市跟这个澳洲的黄金海岸市姐妹市20年。那这个黄金海岸这个城市在昆士兰州，就澳洲东部，叫做黄金海岸市这黄金你知道吗？就表，因为它每天就有黄金一般的阳光普照，所以这也是无尾熊的故乡那我们台北动物园在民国88年就引进无尾熊开始养。那在过去几年当中澳洲政府也一直给我们一些无尾熊，因为这个动物如果完全近亲繁殖还是会有问题，所以它为了要维持这个动物品种的健康，你知道，在过去几年当中这个感谢澳洲政府还是陆陆续续给我们一些无尾熊让他们可以交配繁殖维持这个品种系列的健康。那么就在去年呢，我们台北市动物园新诞生了5只的这个小的无尾熊，你知道不过5只里面有1只阵亡的现在还有4只活得好好的。那我们就一起祝福我们这些无尾熊在台北市立动物园平安长大。那另外从去年9月开始，你知道澳洲森林大火烧到现在，听说还没完全解决了，已经烧掉2个台湾大的面积的这个森林，你知道那作为友邦国家，你知道这个我们还是要对澳洲的这个森林大火要表示这个怎么讲？要表示关心的那你们有捐款账户之后，这个澳洲森林大火还是有捐款的所以事实上这个森林大火对整个地球的生态还是有影响的。所以最重要就是说，我们来动物园参加活动，也要有这个想到说，要提倡生态。什么叫提倡生态？你知道？这个多吃蔬菜，少吃肉，你知道那多搭公共运输，你知道我们也希望说把这个环保的精神带进我们每天的生活。事实上，从这个从这个澳洲的这个森林大火，你知道造成环境的这种伤害，你知道这也是为什么整个在世界上极端气候越来越厉害，这的确是个问题。所以在这个地方呼吁大家增加环保的这个意识，你知道环保的观念那也请大家关心一下我们的好朋友这个澳洲森林大火，你知道表达一个关心关切那也能够支援一些，看你有什么可以支援的，支援他们，大概就是这样。不过最后还是在大年初一，知道还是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阖家平安。谢谢大家。我们邀请到我们的澳洲办事处的处长高歌瑞高代表为我们讲几句话，也跟我们现场的民众拜个年。欢迎光临台北市立动物园举办的无尾熊2020加新年暨关怀澳洲森林大火展爱心的活动。我祝你们新年科瓦拉！很感谢柯市长及台北动物园在大年初一及澳洲国庆日之前举办这个活动，来庆祝我们在野生动物方面的合作，尤其是无尾熊的保育。你们应该知道，澳洲今年遇到前所未见的森林大火，几乎有3个台湾大的面积都给烧光了，有人丧失，房屋被烧毁，还有可能数十亿计的珍宝动物都给烧死了。澳洲其实最受害的包括我们无尾熊族群，由于无尾熊移动缓慢，而且支持特殊的尤加利叶，所以在大火之后很难找到他们需要的食物和水。
我知道柯市长作为医生非常了解到这个严重性。那协助富裕无尾熊及它赖以为生的森林，是澳洲从8月到现在一直努力的目标。但是台湾这里有一个好消息，一个非常幸福的事，最近有4只无尾熊宝宝们已经在台北动物园诞生，非常好的事。最近发生在澳洲无尾熊的这个灾害，正凸显了台北动物园的无尾熊繁殖计划，以及它和澳洲动物园密切合作的重要性。这些合作不仅协助富裕无尾熊，也帮助维持生物多样性，以及改善未来的生态保护措施。我代表所有的澳洲人，感谢台北动物园为我们珍宝的无尾熊提供这么好的照顾。从我今天所见的，我知道我们无尾熊在台北有一个完美、一个安全的环境。那现在我跟大家也分享一个好消息，澳洲政府舒缓森林野火的努力已经取得很多进展。在最近的降雨和降温情况下，火势已经慢慢缓解。所以我们非常感谢台湾民众的慷慨解囊，来帮助我们从大火中恢复原来的情况，像是台湾政府捐赠口罩，台湾的红十字会发起募款活动，台湾商界募集了大型的善款，还有很多学校和小朋友们已经捐出了自己的零用钱。各位先生、女士，各位小朋友，澳洲很快就会恢复。我们已经，其实商界已经恢复很多。现在最好的支援方式其实是去澳洲旅游、进行访问、做学习、办事等等。澳洲办事处今年主题是探索澳洲，探索台湾。我知道现在我们面临很多医疗的问题，那当然我也相信我们澳洲办事处相信台湾完全有资格跟国际的这个医疗网络、医疗系统接轨。我希望会这样子。那最后我只有这一句话：谢谢你，台湾，你是澳洲真正的朋友，谢谢。